时钟宇宙最新剧集将在今晚发布，这次我依然给大家带来了一堆预告、分析、猜测的同时，我还会猜测分析。Hey guys， 闭着吗 ？Here， 欢迎收看我的频道。距离上次的第9季已经过去了8天，就在昨晚 Drum Studio 公布了最新剧集的消息，将在今晚发布。不过这次不是正片第39集，而是与之前未来时钟泰坦撞头的特辑一样，是特辑的第3集。在等待的同时，我们先来看看这些透露的内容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不妨点个小小的赞哦，这样会加快我更新视频的速度。首先是第1章。图中有女时钟、小闹钟、沙勒时钟和不可鸟时钟。此处环境昏暗，周围的墙壁以及陈设装修看起来有一些岁月的痕迹，不过整体风格依然与时钟月亮湾基地类似。在视频后面可以得知这是什么位置。第2章有女时钟和座钟以及地上躺着的大时钟。此时女时钟似乎正在维修大时钟，就与以前一样，不过这次的大时钟看起来受损程度上比上次折为2半还要更加严重。可以看到它的头部出现了大问题，所见的2面都空了，失去了里面的精密部件。那这是怎么造成的呢？之前 Drum Studio 曾发布过一则数版短片，里面讲述了大时钟为什么会这样。虽然这个短片写的有假如的字眼，但从其描述中不难看出这是预览，也就是说该短片的内容应该是正片里的一部分。我们先来看看短片内写了些什么。开局就是一个阿尔法狗刨，随后首席时钟带领小闹钟逃了出去，以此来规避某种延迟炸弹所带来的伤害。随后视角转换到了某架飞机上，从上面出现的人不难看出这是27期从时钟基地离开的人，他们此时应该正在乘坐飞机离开，但大时钟不能看到首席时钟葬身火海，他打算前去帮忙。虽然沙勒时钟有所阻止，但还是没能劝服大时钟。这里沙勒时钟之所以阻止，事情还要追溯到20集。大时钟在阻止大半钟的被爆破一役中，加之磁极厕所的干扰，先后使用了2次范围时间暂停，严重过载身体所能承受的极限，导致一度进入了假死状态，后被电小哥带回了时钟基地，直到27集仍然还无法自由活动。长达7集的剧情，他的钻头都完事了，一个大时钟还没恢复，只能说中间的时间时钟人将重心放在了泰坦时钟身上，这点在之前解析提到过，就不细说了。这便是其中沙勒时钟担心大时钟的原因。飞机尾舱打开，大时钟毫不犹豫按下2键开启时间暂停，在未得到完全恢复的情况下强行开启，虽然救到了首席时钟和小闹钟，但所带来的后果十分的严重。可以看到他抽搐的动作以及紊乱的跳针，显得十分的狰狞。不久后，大时钟内部的精密部件无法承受其所带来的剧烈负荷，最终过热导致炸开，随后里面的各种齿轮从中脱落而出。此刻的时间静止到窒息，让所有人都难以相信眼前看到的一幕。随着时间恢复到正常流速，大时钟顿时失去了生机，瘫了下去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这张预告图里的大时钟重伤的原因。女时钟显然无法修复这种程度的损伤，于是第3张预告图给到了首席老爷，从他的拐杖遁地产生特效，以及到大时钟身下地面产生了某种时钟法阵，看样子老爷要亲自出手维修了，不过难度很高。我们可以对应之前未来时钟特辑中提到的内容，未来时钟曾提到的几个时间线中，这则短片中的时间线极大可能对应的大时钟用尽了自己的所有力量，也就是他的第1次尝试。这次尝试后导致他的所有朋友都付出了代价，而最终目的就是使他复活。这里提到的他恰好对应的是大时钟，也就是大时钟8成就是未来时钟。这点在第4张预告图中如果没有意外的话，修复好的大时钟可能就会变成未来时钟，这看起来也像是修复好的样子。我想这里可能是他要使用某种能力了，要么暂停，要么穿梭时间走人。而至于为什么让他复活，之前剧集中曾提到过需要未来时钟去改变时间线，不过在最新的消息中还提到了更多。这则短片中的内容是27集的另一条时间线，大时钟为了拯救首席时钟人，从而牺牲了自己，但与之前透露的一样，这条时间线的阿尔法成功跑路了，之后便决定出动反特坦以及联合厕所方攻击钟楼。而当时所有时钟人都在钟楼里，除了时钟人危机外，联盟也在这个时间线上遇到了某种大麻烦，所以首席时钟必须复活大时钟，因为它是唯一一个能够拥有时间旅行潜力的单位。这便是第5张预告图，泰坦电视人。从他的面部表情无比愤怒来看，确实遇到了大麻烦，属于运气十分的差，但具体发生了什么，这范围太广了，很难猜测。这些内容应该就是这个特辑将要告诉我们的事情，不知道还会不会描述另外的时间线。看其中的标题给的编号，可能8成也会有其他的时间线。我想要是有了多个时间线的比较，才能突出时钟宇宙目前的时间线才是最优解的。你也可以将你的想法写在评论区。另外还有2张关于39集的预告图，不过在这就先不说了，等届时发布前再侃侃道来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内容到这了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记得不要忘记点赞关注。我是 Peaceman， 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